花莲七星潭可是美得让人陶醉在其中。不过到了夜晚，这里就乌漆抹黑的，什么也看不见。那么这一番醉意不就没了吗？别担心，在七星潭的一旁可是有着艾泽拉斯小酒馆，让你可以继续寻找你中意的醉意。或许那是伏特加，又或是兰姆酒，就看你自己的喜好了。虽然在七星潭并没有所谓的七颗星，不过这酒馆在入夜时分，其户外座位可是群星围绕，好不浪漫。或许这时让你醉了的不是酒精，而是这片神秘黑的闪烁之美呢。